人愿舍身，这礼物化作活存的心灵。幸福是接受和活出这礼物的真谛，教我学习爱到同时就如遇见主。人一生醉如干，艳阳纵使多耀眼，如若没爱，仿佛天空阻隔了光线的障漫。清洁净我心眼，长留着爱的恩泉，清澈璀璨。大家都知道太极是一种有益身心的运动，但是有多少人肯每日一早起身去做运动呢？卢松广先生是一位太极师傅，18年来他每朝风雨雪不改地在士嘉堡一个公园，后来改了在商场里面义务地教街坊打太极。逢星期一至六，他在上午7点多就从家出发，去附近的一个商场教太极。那里场地很大，可以容纳200-300人。有几位资深的学员在这里帮他开档。我是负责朝头做推步车和另外一位师姐，但其实是有很多师姐有帮手，或师兄帮手是做这件事的。我觉得即系好难得师傅咁嘅年纪都可以俾坚持，因为佢坚持得到一个传统可以延续啦。咁我亦都希望我可以做翻啲嘢，报答佢教咗好多嘢。商场喺9点钟开门，呢一个小时嘅太极班要喺商场开门之前完结，所以通常喺7点50分开始。由于参加太极班唔使报名，随时都有新人加入。卢师傅见新学员跟不上，竟然每日提早10分钟来到专门指导他们。他的教学精神实在令人十分敬佩。现在开始。卢师傅今年已经89岁了，他依然腰强腿健，耳聪目明，在他小的时候是没有人意料得到的。我妈跟我讲过，我是2岁多呢，因为生颈瘤穿了流脓流血，怕我死在家，就叫个工人呢抱着我走去祠堂。个意思是等他在祠堂自生自灭，因为那时乡间迷信，认为有少年人在家死亡不吉利。好彩当时他的妈妈找到一些旧膏药贴，姑且贴在他的患处，以免伤口暴露。第二日撕开膏布，抽出一串核状的病灶，贴了几日，后来伤口竟然慢慢愈合，终于痊愈。到我长成读小学的时候，我还是屋企一年每一年都订这个煮膏药的师傅煮膏药送给人家报恩。在他成年的时候发生了一次工业意外，腿部受了重伤，并且感染破伤风菌。那时是日治时期，医药奇缺，家人都为他买定寿衣，但是他竟然大难不死。这些经验形成他豁达的个性，而且事事事事感恩。我今年死是89了，自己都很庆幸，回忆回以前咁多患难，经过咁多惊险，都可以平安无事，所以我觉得要感恩是天父赐俾我嘅。所以跟我一向所过嘅生活，都跟住天父嘅指引，同时谂方法系回报天父。
所俾我嘅。就算而家我咁样年纪咧，我有能力嘅话，我就继续做落去。卢师傅以一个病弱嘅人，由于坚持锻炼，后嚟变成受人尊敬嘅太极师傅，自己亦都得享健康长寿。而家我打咗咁耐太极咧，由未移民开始就已经喺九龙公园教人啦，直至到嚟到呢度，发觉喺香港一路做咧。一路令身体非常之好，冇病冇痛，直至到而家真系好托赖，好恩赐天主俾我嘅一切嘅成就，我觉得好值得。所以而家呢，就要将呢个老人家嘅一切得到嘅嘢呢，希望传扬开去。所以而家呢，我就将24式。最簡單的太極，加埋龍油功啊，太極氣功啊，咁啊幾套嘢咧就輯成一個鐘頭，將啲音樂改變，令到人咧聽音樂就即係等於聽音樂就識做啦。咁咧收效咧亦都非常之好。盧氏夫婦喺1992年移民多倫多。底部冇几耐，佢哋就开始去屋企附近嘅金英公园练习太极，好快就吸引咗一班街坊跟从。我冇卖高白，又冇收钱，又唔使报名，中意嚟就嚟，中意唔得闲就唔嚟，所以我相当自由。故此咧，我哋咁自由嘅游戏方式咧，好多人都中意。所以间传开去啦。后嚟参加嘅人数实在太多，佢只好喺附近嘅一个商场另辟新班。佢喺起初嗰个时期一早练赶两场，6:30喺金英公园，7:45喺商场。由于揸车太过匆忙，所以不时发生轻微嘅碰撞。后嚟经过子女嘅劝喻，终于退出金英，让首徒接手指导。而家佢只系负责喺商场教授，同我一齐每一朝做运动，就不一定系中国人，系好多个族裔嘅人。因为我明白佢虽然而家唔识我，但系佢都咁热心嚟做运动，因为佢觉得自己做咗同唔做个身体健康比较有啲距离。所以间佢一定要嚟啦，咁啊同佢族裔嘅人咧见到咧，咪跟埋嚟咯。喺呢一个太极班入边，可以体验到和谐共融，不论年龄、性别、种族，卢师傅都有教无类，学员间亦都包容互助。What we've really found out of the Tai Chi over the 15 years, we're both 83, and we find that it keeps us flexible.And we really do get a tremendous amount out of it. The other thing we find, as you get older, you don't have a large social group, and you end up being very, not really meeting people as much as you should. So we come to Tai Chi, we always see the same people, many of them we've known for the whole 15 years, so a different cultural group, but we talk.We exchange ideas. We enjoy the people we meet and have met over the years. 卢师傅关注到唔少老人家日头独自喺屋企百无聊赖，导致百病丛生。太极班除咗教佢哋运动，亦都系佢哋社交活动嘅场所，身心都有所寄托，身体自然强健。